你们尝试过以貌取人吗？相信不用我多说，大家都知道是什么答案了吧？看到个子矮小的，门都下三寸钉；瘦长身材的，门则下瘦竹竿；衣着寒酸的，门都管叫他小乞丐；身形胖嘟嘟的，当然不用说，就是大肥猪啦。好，让我来告诉大家，我今天的主题是人不可貌相。如果我说社会是现实的，你们同意吗？样貌长得稍微丑陋的人，往往在大众面前是很难抬得起头的。飞兔赛跑中的兔子不就认为乌龟四肢短小而接受了他的挑战吗？挑战者如果换成林娘先生，我看故事又得改编了。相反的，社会也充满了一些风度翩翩、衣冠楚楚、斯文败类，我们往往不择手段骗取一些无知的少女，把他们卖落火坑。试问我们可以以貌取人吗？基本上我个人认为，一个人的样貌并不是那么重要，最重要是一个人内在。就好比说，令人看不起眼的乌龟，如果不是凭着他那份锲而不舍的毅力与耐心及坚强的斗志，他能获胜吗？个人的美与丑是与生俱来的，长得丑并不是罪过。就如一件外形毫不起眼的工具不一定是烂货，而一件外形华丽的工具也不一定耐用，最重要的是在于使用工具的人懂不懂得欣赏它。就这如我最讨厌的是黑不溜秋的肤色，常常被陌生人误认为马来同胞，甚至莫名其妙取小名为 CD， 一路上 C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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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叫着我。每回同班同学 CD 这个代名词来国语造句时，我心里都不知滋味，背后身影觉得同学们是不是在有意嘲笑着我呀？哎呀，怎么办呀？埋怨起妈妈的时候，没想到还这么和谐的笑容告诉我说，孩子，外貌不代表一切，不要紧，只要你肯自强不息，肯自爱奋斗努力，你会闯出一片天空来的。中国著名的女歌手吉克隽逸不曾为自己黝黑的皮肤感到过度自信，干嘛对自己的长相那么耿耿于怀呢？妈妈的话惊醒了我，由古至今有多少伟人是靠着一副俊美的脸来吃饭的？妈妈的话不只有道理，还激发了我的斗志，使我更加勤奋做事。因为我知道一个人的成功与否不在于他的样貌，而是在于他的才干与做人处事的方针。所以说人不可貌相的确是一句至理名言啊，谢谢大家。